各位菩萨，我们继续学习《金刚经》，下面是第29讲。上一讲我们说到，过去心不可得，现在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。为什么不可得？因为这个心，无我、无人、无众生、无寿者，没有一个得的人。这个心无形无相，它不是一个事物，没办法得。那么这里说的心到底是什么心？这个心就是《心经》所说的这个心。我们人到底有几个心？我们有多少心？其实啊，人只有一个心。所谓这个心，也是一种表达。心没有形象，不能用个数啊。有形象才能论一个两个，没有形象怎么论一个两个呢？心是一个总体，佛法就是心法，佛学就是心学，专门就讲这个心。这一个心，按照其有不同的功能，我们可以方便地把它叫做具有八个识，那就是眼识、耳识、鼻识、舌识、身识、意识，还有莫那识和阿赖耶识。按照这个顺序，眼识叫第一识，耳识叫第二识，那么数下来呢，意识就是第六识，莫那识是第七识，阿赖耶识是第八识。所以我们佛教里面会有一切唯心和万法唯识这样的说法。其实一切就是万法，万法就是一切，那么一心就是八个识，八个识就是一心。只不过呢，讲八个识的时候我们会讲的详细，说一心的时候呢，就说它的总的体相。为了简单，为了方便，我们有的时候会把心分为真心和妄心。那么不生不灭的第八识，我们把它叫做真心；有生有灭的前七识，我们把它叫做妄心。学得更细致的时候，我们就会了解这八个识如何和合运作。讲粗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不这么讲。所以有的人呢，在粗浅的层次上就能够听得懂，能够有所了解。那么讲到深细的地方呢，就感觉到一下子变得很复杂。怎么一心呢？出了真心妄心，真心妄心还不够，又出来八个识。其实八个识的划分呢，非常非常的科学啊，用我们现在的词来讲，非常的科学，一丝都不会乱。
八个时的前六时因根立名，所以由于产生眼识需要眼根出色尘，所以因根立名呢叫眼识。所以十八戒特别好背啊，六根六尘六识，这六根和六识啊，它前边的眼耳鼻舌身意这个字呢完全一样的，只不过前六个呢六根加一个根，六识呢后面加一个识而已。由于耳根处生尘能够生耳识，所以呢这个耳识呢因根立名呢叫耳识。到了这个意根和意识呢也是一个道理，这个意识啊它有一个根就叫意，这个意就是莫那翻译出来中文的意思叫意。莫那是意根，因根立名，所以第六识叫意识。那意，也就是说这个意根，由于它是无色根，它不像前五根是物质的，它是非物质的。那么除了物质就是非物质的，非物质的就是识，不是色法。因为这个世界呢就分两部分，一个心法一个色法，除了色法就是心法。五蕴，色蕴是色法，受想行识呢就是心法。十八界呢五根六尘是色法，六识再加上一根就是心法，所以一根莫那识呢它是识，在小乘里边呢大部分的时候都叫它一根，在大乘法里边呢就把它叫做第七识莫那识。我们看在五蕴里边这六识啊，五蕴的十蕴呢仅仅包括前六识，没有第七识更没有第八识，所以照见五蕴皆空，只是说照见有生有灭有聚有散的五蕴身心两个方面都如空如幻。因为前六识和色身都具有这样的特点，为什么没有包括第七识第八识？因为第七识和第八识他们在轮回当中没有死，不存在聚合的问题，也不存在散的问题，所以不能把第七识第八识放到五蕴里边去。有人把它放进去，乃至把第八识也放进去，那要深思对还是不对，符合不符合蕴的概念。十八界里有一根，但是十八界里边也没有第八识阿赖耶识，因为第八识是产生十八界的根源，不能被十八界所包含。十八界都是有生有灭的法，而第八识阿赖耶识不生不灭。第八识的名可以灭，第八识的体没有任何人和任何力量可以消灭。所以小乘的声闻缘觉入了无余涅槃，消灭掉的是五蕴身心两个方面，是十八界，没有第八识。第八识的名当入了无余涅槃的时候，甚至当阿罗汉证到阿罗汉果的时候，当缘觉证到毕支佛果的时候，这个名不能用了。
但是它的体仍然存在，体是永恒存在的，它就是那个不生不灭、不垢不净、不增不减的心，就是我们《金刚经》这里说的，过去心不可得，现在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的那个不可得心。我们看下面的经文，须菩提，于意云何？若有人满三千大千世界七宝，以用布施，是人以是因缘得福多否？如是世尊，此人以是因缘得福甚多。须菩提，若福德有时，如来不说得福德多，以福德无故，如来说得福德多。前面这一部分句子呢，《金刚经》在开始的时候就说过，在较量功德第一次较量的时候就讲到，但是在这里呢没有比较，说如果有人用满三千大千世界的七宝来布施的话，那么他得到的福德啊是多的，很多。为什么得福德多？因为菩萨在修布施的时候，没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所以说福德多。如果执着于有一个布施的人，有一个布施的物，有一个接受布施的对象的话，就不可能说福德多。所以后面佛说，若福德有时，如来不说得福德多。这个福德啊，也就是一个名字，这是指因缘和合现起来有布施，布施以后有福报，这么一个因果的关系。那么到底有没有德呢？前面已经多处地方说无德，就像心经说无智亦无德，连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我们都不能说佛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当然得福报也不能这样讲。可是为什么说能够得福报呢？因为这个福德本质上没有啊，所以才叫得福德多呀。菩萨修行没有执着就得福德很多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你去掉了分别，去掉了执着，你当然就有了大福德，因为你可以解脱啊，解脱就是福德，你可以成佛啊，成佛就是大福德，无上福德。所以佛法呢完全是建立在无我这个正知正见的基础上。所以我们修行呢要从这里开始，要从这里去打基础。善根小的人听了《金刚经》这样的经句的话就不欢喜啊，我布施那么多结果呢没有福德，那我为什么要布施？他不明白其中的道理。所以这个道理呢不是那么容易明白的，有的时候我们诵《金刚经》朗朗上口，背得很熟，心里边真的是涌起了很大的欢喜，可是一到事项上又迷惑了，又不由自主的就栽到了那个我的泥坑里边不能自拔，一定会斤斤计较，
那菩萨度众生，为了保护众生的积极性，那么在一定的阶段慢慢引导，也不把这件事情说破啊，因为说破以后他不能理解，怕他诽谤啊。我们见到啊，从过去到现在，都有这样一些施主，他很重视自己的名声啊，很希望自己是一个大施主，得到别人的尊敬。所以别人如果忽略了他的话，他就很不高兴啊。他是施主，别人应该尊敬他。拈香的时候呢，他要第一个去拈。有的人甚至会说呢，这个法会唱起这首赞子，我去拈香，别人不可以拈，这样的居士我见过，他真是会有这种要求，甚至还有更过分的，这场法会只有我和我们全家去拈香，其他的人不可以。他布施没有布施，他布施的确很多，比平常人布施要多得多。可是呢，他不懂得做菩萨的道理，不懂得佛教的道理，他还在修学的初期呀，我们可以理解他。如果他能够放下，虽然布施很多，却如同一个没有布施的人一样，他布施完他就忘了，把他放下了。哇，他得到的那个福报，那真是无量无边。可是他不懂，他把心量往起来这么一收缩，变小了，福报也就小了。不能说没有福报，福报还在，可惜呢，太小了。我们还有一些居士发的心非常大呀，一个人就可以建设一个寺院。建设完这个寺院以后呢，就有了执着心，心想这个寺院是我建设的，所以呢，我要来管理。不能最后我这个寺院交出去没有我的事了，也是不懂得这个道理的，所以我们慢慢的来引导，慢慢的来感化，让他们明白。修福报的道理，布施的道理，修菩萨道无我的道理。如果他们懂得这个道理以后，那他就更加轻松自在，而且得福报呢，无量无边。无我才是大福报，没有福德才是福德多。因为什么？我们可以得到无量的智慧，可以成佛。成佛呢是福慧两足尊呢。那个福报怎么得来的？是菩萨在修行过程当中，无量世以种种的财宝布施，以种种的身份来布施，不知道用了多少生命来进行布施，始终没有任何执着。所以佛说啊。娑婆世界这个三千大千世界，每一寸土地都曾经是佛过去舍身布施过的地方。我们想一想，这是一种什么样的状况？我们现在坐在这里，我们走在路上，结果这些地方都曾经是释迦牟尼佛过去行菩萨道。舍过身的地方，我们只知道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很多人不懂得这个世界
是释迦牟尼佛的净土。凡是佛在的国土，没有不是净土的。但是释迦牟尼佛这个净土为什么会现出高低不平、荆棘坎坷，甚至是五浊恶世？我们不少的人不明白这个道理。一方面是由于我们的心不清净，所以不能和净土相应，那我们看不到净土。另一方面，修行需要种种的缘，包括逆缘。人有的时候啊，需要有一点强迫啊，被迫修行，主动修行有的时候不会修的。所以呢，释迦牟尼佛会现出种种推动我们修行的另外一种因缘。这个世界呢，苦乐参半。什么叫八难？八难呢，有一些地方物产非常丰富，衣食自在，那地方的人他不修行啊。娑婆世界修行的人多，为什么？因为有苦有乐，被迫使你要发起心来，要离苦得乐，你就修行呢精进勇猛。所以说在娑婆世界修行，勇猛精进的修行一天等于极乐世界百年呢。因此啊，我们有一些菩萨也发大心，世世常行菩萨道，在哪里呢？就在这个娑婆世界。往生到哪里呢？往生到释迦牟尼佛的净土。净土在哪里？就在这里，下一世还来这里。我们也赞叹阿弥陀佛，也赞叹阿弥陀佛也会加持这样的菩萨。这样的菩萨尽管念阿弥陀佛，但是不发愿往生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也加持，也赞叹。我们看净土的经典呢，也能够看到。成佛需要无量的福报，这无量的福报是怎么修得的？就是这样，无我、无人、无众生、无寿者，不作色法，不住声香味触法，进行布施得来的。有的人问呢，修行到底怎么落实？就去这样落实。这一讲我们先到这里，谢谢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